今天是2020年9月22号，中华民国109年9月22号，星期二。今天下班的时候，经过我们桃园南崁这个小地方的一个水果行，它标示香蕉，这个品质香蕉还不错哦，香蕉一斤只要6块钱。然后我选了一把，称了之后，总共有7根大香蕉，总共只要12块，这真的太便宜了。今年台风很少，很少登陆北台湾，然后今年夏天雨又下得少。这下子应该是香蕉今年大丰收吧？这下子蕉农的心又要淌血了。大家多吃点香蕉，帮忙蕉农吧。好，再见。